身为消防员，这样是可以的。我们刚刚想说要用这个挂烫机，从台湾带来的，结果用一用才不到，真的冒烟啊！这个水会越冒越多哎，才不到几秒钟，越冒越多，才不到几分钟它就烧焦了。现在在降温，超烫的。不如先把这个水拿出来。你看它在冒烟啊！可能那个蒸汽啊。宝贝，对不起。你再买就好，现在1500而已。蜂蜜、柠檬。